嗨，大家好，我是行者木然。我在坎佩多比亚这边的青旅里休息了2天了。今天呢，不能再发懒了，得出去逛一逛，带大家。然后我们租了一辆摩托车，然后我带着大叔一起，戴上这个帽子是不是像德国鬼子了？得包严实一点。好了，我们现在出发。格雷梅国家公园位于土耳其中部的卡帕多奇亚省。公园内的卡帕多奇亚奇石林以壮观的火山岩群、古老的岩穴、教堂和洞穴式的住房闻名于世。这一地区是由远古时代5座大山喷发出来的岩溶构成的火山岩高原。由于这里的岩石质地较软、孔隙多、抗风化能力差，山地经过常年的风化和水流侵蚀，形成了许多奇形怪状的石笋、断岩和岩洞，山体上寸草不生，岩石裸露，人们称这里为奇山区。1985年作为文化和自然双重遗产被列入世界遗产名录。不少岩洞内还保存有许多壁画，为拜占庭艺术中反圣像崇拜后期之独特见证。卡帕多奇亚独特的喀斯特地貌与月球表面类似，被称为地球上最像月球的地方。我现在呢来到了格雷梅国家公园的这个里面，这边的地形呢都属于喀斯特地貌，很多的大片呢都是在这里拍的。然后它的地形呢其实是跟我之前在新疆的很多地方看到的是一样的，但是不一样的呢是这边在那个山崖，在那个岩壁里面呢，它有人凿了洞，然后是居住在里面，也成为当地的一种特色。那有一首歌呢是我要带你去浪漫的土耳其呢，指的就是这里了。很多人对于土耳其的理解呢，其实就是主要是局限于这里，因为这里呢每天早上它都会有热气球，但是唯独今天早上呢，因为可能是气候的原因呢没有飞，可能明天会有。明天早上我早起带大家看一下他们这边的热气球。热气球的价格折合人民币是600多块钱一个人单次，但是对于我来说呢，也不用说是站在上帝的视角去看这个世界，因为我经常开航拍呀，或者是经常坐航班，其实是差不多的，是一样的。飞航拍飞上去看到的视频啊，跟这个坐热气球坐上去的是一样的。热气球呢，很多地方现在都有了，比如说在老挝的万象，还有之前我去了缅甸的那个万座佛塔的那个地方也有。没必要在这儿去花费将近近1000元去做这个热气球了。再加上我现在呢是孤家寡人一个，大叔呢也不太也对这个没兴趣，我们家的那位呢没有跟我来，所以呢把这次机会留在下次，我带着瓶子再有机会来土耳其的话再做吧。卷饼、土豆泥。2 potatoes, right? Yeah. Okay, each time a potato. 每一个旅游景点呢都有一些旅游纪念品卖，大家看一下这边呢都有哪些旅游纪念品。以前在古代的时候，这石头山里面他们凿空住在里面，所以这边都会有一些纪念品是这样的模型。这边有很多的像文物一样的，这是他们古代用的钥匙，铜制的。马鞍。大家看，他们以前人还是挺讲究的。这个还是一个古老的磨豆机，磨咖啡的铜制的磨豆机。从这个工艺品就可以看得出，土耳其人呢是能歌善舞的民族。天平，他们以前用的秤，小的模型，应该不是模型，这个也是实用的秤，应该是用来称一些小的首饰呀、黄金之类的。那从这些工艺品可以看得出呢，土耳其人呢，他这个民族是比较
混杂的，有农耕文化，也有草原文化，也还有经商的文化。可以看得出来，他们这个民族也是喜欢喝酒的。这种是装葡萄酒的酒壶，古老的熨斗。这有一个锁扣，打开可以在里面装一些烫的水啊，或者是什么，然后扣上就可以熨了。哎，看来这个他们的古代人也是非常非常讲究的。杀！浪漫土耳其呢，也是很多浪漫的情侣选择拍婚纱的一个圣地。今天呢，我刚好遇到了他们土耳其本地的有人在这儿拍婚纱，我们刚好过去看一下，因为这个是以前是我的职业，我们去看一下他们是怎么摆 pose 的。Öyle kalın. Bozmayın. Aynı şekilde. Yenge az daha yaklaş. Videoya doğru. Değsin burunlar. Evet. Öyle kal. Ben çekil ipine gözüm gözüküyor. Hi, congratulations. 2000多年前，土耳其先民西泰族部落在此凿洞而居。公元4世纪，基督教传入土耳其中部高原，在这里建立起了各种基督教宗教建筑。到了9世纪，有许多基督教徒来到此山中凿山居住，并将洞穴粉饰布置成教堂，在墙壁上画上圣经中的人物画像。14世纪时，这个宗教社区淹没了。后来到了19世纪，修道士们又回来居住在这些圆锥体里，一直到1922年。如今，有些山洞变成了土耳其人家居住的居所，另一些则作为储藏或牲畜私棚。光阴荏苒，这里早已听不到昔日的诵读经文的声音，我们只能从那些虽已略显斑驳但色彩鲜艳依旧的壁画当中去想象教堂中曾有的光景与氛围，感受那跨越时空的虔诚与庄严。在这里给人一种荒凉和苍凉的感觉。那像这些地形地貌呢，都是经过成千甚至上万亿年的风化和剥蚀而形成的特殊的喀斯特地貌。曾经这里呢也是星球大战的一个取景地。那同时呢，在这个景区里面也有很多的基督教堂，但是呢，因为不知道什么原因，当地他们的工作人员不让进去拍照。进去看呢，里面所有的壁画已经被破坏了，可能涉及到一些宗教信仰的一些问题吧，我就没有拍。那我想这个破坏的原因呢，就也可能是我在巴基斯坦看到佛教的一些东西，在那边遭到破坏是一样的。土耳其冰淇淋，这个门口有卖的。But you don't give me ice cream. Ice cream. Not free. Free. O ne? No free. Oba! No free. Hoppa! Ah, but mask. Hold on. Koy. Chocolate. Best chocolate. Then you have to take a mask like this and wipe it like this. What? This is what's this? I like this one. Okay. Asho! Tosho! Good. Good. Very nice. Yeah. Thank you. 好，逛了一天，逛累了，现在吃一个晚餐，美味的土耳其晚餐。
说就从这个洞穴可以上到上面去。我现在手上也没有带灯，不过手机的话有灯，我进去看一下。好，我们走吧。这个应该是以前的厨房，熏的都黑黑的了。哎呀，试一下。哇，进来好凉快啊！哎，好像不用灯还可以，上面有光进来。哦，哇！咦，哇，漂亮！他们以前人咋设计的？哎呀，想着又可以把光亮透进来，这儿好像是个天窗，又可以住着冬暖夏凉。哇，这儿好像原来要爬着这个上去，台阶。啊，不好上去。这可以透光。如果下雨呢，雨从这儿进来，雨如果从这个地方进来的话，也没关系，可以从这儿流出去了。因为这个的话，它不会轻易进雨的。这个地方干燥，雨也不多。在里面说话回声好大，它原来都是供奉的耶稣啊，还有十字架呀什么的，现在都没有了。现在就是这些游客把这矿泉水瓶子扔在这儿了。不文明的行为哪里都有。全世界都一样，上不去。别有洞天啊！哇，外面又是另外一番天地。这边有个教堂，哇！看一下这个墙上的，原来应该有很多的壁画，真是个教堂啊！天然的，那会儿可是纯手工，一点一点这样凿出来的。哦，这个说话声音好大呀，回声好大。我是搞不明白他们在这个地上挖这个是做什么的。你对基督教的话，我还没有了解。现在里面放了杂草、柴火，难道以前的作用也是这样子，相当于做饭或者是一个楼灶一样，上面铺点东西睡觉可以保证暖和吗？好，一会儿问一下见多识广的 Richard 大叔。What's this? Some more graves. Hmm? Some more graves. Graves? Yeah. Maybe bury people. Push just the body, cover, depending. Because sometimes you have really holy people who died, so they just put. Here? Yeah. Wow. You want to lay down? See? Come. Here. You can lay down. See it fit. Yeah. Sleep? Yeah. Like this? Yeah. Not sleep, but the dead. Oh. Bury and cover. Yeah. For grave, for holy people, for the special monks, other ones. Oh. Sometimes 1, 2, 3, 4, 5. sometimes bury special, yeah. And then put all here, where scratch the wall used to be all painting Christ, this one. So like here you see behind you, Yeah. you see the cross. Okay, here, mural, drawing. Jesus, other ones painted. And sometimes, the trinkets here. So this one, special holy man, then bury. And here is the actual church.
So this now is the church, or come pray. But okay, in the Crusade days, you know the Crusades? So they kill each other. So maybe one Crusader, because he do good job, they bury here for extra blessing. So this is now all church. Before, here, candle, the cross, and the Jesus figure. And then the crosses everywhere. And the different, at the old time, different cross. This old time cross. Oh, special cross, because So different time, different class. that one to hide. Because, okay, like in China, you cannot, government, right? So you have to, right? You can't do it directly. You have to, this cross, this, I don't know, right? So, to trick other people, to carve, see, for the cross. This is the sign from Jesus' feet, Jesus holding the different one, different time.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叫爱琴河谷。为什么叫爱琴河谷呢？大家看我身后这些石头的形状呢，有点像。那在很多国家，还有很多的一些民族呢，他们有对生殖崇拜的一些传统。生殖崇拜呢，也是对自然的恭敬，也是崇尚自然的一种方式。现在呢，因为这个喀斯特地貌呢，它刚好冲刷出了这样的形状。所以这个地方成为很多的年轻情侣啊，很多的年轻小夫妻啊来的必打卡之地。那当地的旅游部门呢就很聪明，他就给这个地方起个名叫爱琴河谷，然后由此呢来吸引更多的小情侣。